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。在这一讲呢，我连续给大家讲了几种筒状花儿。这种花儿呢特别美。咱们开始由这个百合花儿，红色的百合花儿，又讲到玉簪花儿，还讲到萱草。其实还有一种特别漂亮的红艳艳的一种花儿。我一说红艳艳呢，您可能想到了，这个花儿特别浓艳，特别多。就好像红云一样。如果你走近它一看呢，它这花全是朝下的，它的花瓣呢往上背着，就好像天女下凡一样红云往下坠特别美。咱们先讲一讲它的各个部分的结构。我画这个山丹的花颜色有以下几种。我现在呢先挤一种颜色，这个颜色是朱标，然后这个比朱标再深，这是朱砂，然后再深一点的是曙红，这样依次排列。最深的是胭脂，胭脂不要太多。用一个毛笔这个比这个大蓝竹稍微大一点的，也可以用小提斗。说到这儿，什么笔叫提斗呢？大家看一下这就是提斗，这就是斗，这是斗。当然这俩它一边大。好，我把笔润湿，润湿以后先调最浅的，依次排列调到笔根儿。这个是朱标，然后调朱砂，这笔就提起来了，调到笔肚，然后用笔尖儿调曙红。现在呢，曙红、朱砂、朱标有这么一个变化。您看我现在不是去勾线了这是远处的瓣儿，然后我尖上再蘸点曙红，这就是花瓣，翻转的花瓣。当然这是第一个过程，还没有完。那两个瓣是背过去了。好，我再画一画还是这样调色。然后尖上再补充颜色。它花瓣有一尖儿，这个尖儿也是往上翻着。它这个花儿全是往下的，没有就说像那个百合似的，百合往上那个花蕊朝上，它完全是朝下。好，我再画一画。从这个角度上来说有所变化。没有完呢这是第一步。花筒看得多了，这个呢看得比较窄，尖儿用点深一点的曙红，这方向不同了。这个就是从背后来看了从背后看它卷过来了。第二步，我把这个笔里头还是那个颜色蘸了点胭脂，趁湿，不要等它干了。这个山丹的呢，这个花上有斑纹，排列上也应该很自然的去排列。就这样点出来就可以了。通过你的创作来体现出来，这个是创作当中最重要的。到大自然当中，用你的眼睛、用你的心去观察。
对，然后能够把观察完以后，能够把你的体验、你的感受，能够通过画面，就是你，很重要的一个问题就是你要通过你的创作，你要表现。三绿呢少放一点，另外一支毛笔给它润湿，润湿以后呢，调草绿，草绿做基础，然后加一点三绿，它显得很鲜亮，水分不要太大，然后用尖儿调一点刚才用的，这是朱标，啊，我先说一下啊，它这个花蕾，它花蕾呢也是一个棒儿似的，跟玉簪花那个花蕾啊，其实差不多。注意啊，千万不要特别绿。我现在调了浅绿了，然后尖上必须要有这个红才行。好，这个画好了，我拿另外一支毛笔调墨。这是它那个花茎，它往上长，但是呢，花蕾和它的花很沉，又往下垂，啊，等最后的时候呢，再勾它的花蕊，这花蕊也是啊，吐出来，特别长。然后中间有一个，这是雄蕊，有一个雌蕊在里头，要细。我们在具体在创作的时候呢，颜色要略有变化。什么变化呢？就是重点的花是这个颜色，次要的花呢，虚的花呢，那就让它稍微的偏黄一点。有人同学要问了啊，说这叶子什么样呢？其实叶子就是百合叶子，就是百合叶子，细长，跟百合没有什么太大的变化。那下面呢，就是我再画一张简单的一个创作。我先调朱标，然后再调朱砂，尖上再调曙红，颜色比较艳。两笔一个花瓣，要注意这个口这儿是圆的。这两个花瓣是背过去，所以呢就看见一点儿，啊。现在呢，我再调点浓的曙红，把这个补上。卷单嘛，啊，那两个看不见了。现在这朵朝这边，这朵朝这边，这朵朝这边，哎，这儿有点平齐，没关系。一会儿呢，我们心里有数啊。用花蕾去破它，这个卷单的尖儿特别重要，这可不能忽略啊。特别重要，现在画了这几个了，画这几个以后呢，别等它干啊！我现在笔里面弄了点曙红，再弄点胭脂，适当的我一看呢，这水分不够，加一点水，在这上点一点，点的要自然，有大有小，有密有疏，有错落。别给它拍齐了。好了，下面调绿，花青、藤黄、三绿，
这个不要调太多了啊，黄可以稍微多一点。调完以后，一定要在这儿把这个最浅的调在里面。刚才这不是说齐了吗？没关系，我们拿这个花蕾给它破一破。这是它的花筒。好，下面呢就是再选择一些地方画一画这个花蕾，调草绿，黄略多一点，尖上调竹标。有密有疏，够不够再说啊，检查检查有没有齐的地方需要破一破。这儿圆了，没关系，我们因势利导啊，最关键就是要看出哪些是需要啊，哪儿有毛病。然后呢，我去破，有办法去破。这两个平了没关系啊，我可以有一个花蕾出去啊，这样的话呢，这俩平也被打破了。看一看啊，总的气势怎么出来比较好。我现在用另外一支笔，这是墨，我先调的比较淡。我打一打草稿，准备是这么出来。特别浅，淡墨，这不是最后的完成稿，这是个草稿。把它串上了，心里有数了。好，我现在加水，加墨汁，首先调成中等墨色，然后尖上蘸一点浓墨，我这个叶子呢，是拿墨来画的。随时在调。我们添叶子呀，是在做加法。在做加法的时候，一定要想着别过了，出去啊，这个拉到纸边外，那个画到纸边外，啊，就好像外面还有画，这里头啊透出来，它有东西。但是在这个窝里头绝对不能画东西，它是花筒。好，整个过来了。这个花啊，现在呢还比较湿，叶子也比较湿，我们先做别的吧。中国画还是以墨为主，以色为辅，尤其是鲜艳的花。这个花够鲜艳了，所以我们补的景应该是以墨为主的景，水要大，还要随时控制它。我在咱们书画课堂第2讲讲的就是
小鸡，大家把这个好好复习一下。安排小鸡的时候啊，它有一个总的趋势，它往这儿看，啊，然后呢，我还是习惯于要看看数啊，2、5、6、7，可以，7个可以，啊，7个呢也是一个单数，另外呢，3、3、2、2有疏有密，啊，好，现在呢，我把这个笔涮一下，调成淡墨，小鸡虽小。但是墨色来说，浓淡的变化还是很丰富的。用刚才蘸过墨的这支笔，蘸浓墨。嘴、眼这两个搁在一起，一个张嘴，一个闭嘴，这是在寻找变化。这个把重心拖住了，好，这个可以抬起脚来。动态要生动，这个重心是在两脚之间，墨色要有变化，近处的深了，远处的稍微淡一点，也许近处的浅，远处的深。这都是不一定的，根据实际情况，因势利导的去画它。好，我现在把它墨的这个部分都画完了，换另外一支小笔。刚才这个盘子里头啊，有朱砂色，很浓，用小笔调朱砂，不要沾更多的水。它就像油漆一样，这样很厚。点出来，您看，在这个墨团里头啊，这是个小墨团，然后有一点，特别红的朱砂色，啊，很美啊。这是中国传统文化里面的一种中国画的一种美啊。看看这边，它是朝的，不用很着急。我原来讲课的时候说过。如果您拿颜色画的叶子，那您可以早一点勾筋；如果拿墨画的叶子，那就稍微晚一点。为什么呢？这墨里面呢没有太多的胶，所以它这水比较大，勾了以后呢容易阴。那好，我们画花蕊，这点有胭脂，很浓很浓的胭脂，太红了啊，来点墨。胭脂加墨，好，从这里头出来啊，要穿插，主要是6个，如果中间有一个雄蕊，可以点上。有了花蕊以后，这个花立刻就精神了。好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把它放在这儿以后，看看这个潮干可以了。这是一种勾筋法，勾主叶筋。你要是愿意勾那个平行的叶筋，勾得复杂一点也可以。最后要提一下，千万不要把它看成是最后要描一下。在观念上来说，它是提，就是漏枝之处要给它加强一下，
啊，加强点力度。刚才画的都浅，啊，我用这个比较浓重的颜色去提它，这些花儿都给它牵住了。好，看一看，它下来，它过来，形成一种呼应的一种关系。现在我呀，弄一个新鲜的东西啊，它看这儿了。然后我弄点胭脂，再加上点朱砂，这还有墨哈，再来点赭石吧，要不太红了。这个颜色是复合色。这是一个小蜘蛛，还有这个蜘蛛这个丝。小鸡看了以后呢，觉得哎呀很新奇呀。我们借这个机会来给它提一下。我提的款儿，这是喜从天降哦，这是喜珠。我们传统文化里面呢，在民间特别讲究，这个蜘蛛呢是可以给您带来喜庆。啊，你看小鸡都很惊奇的过来。这个款儿啊，一般是从左向右提，可是根据构图的需要呢，我们也可以从里往外提，最后把章盖在外面，这样呢，从构图完整性来说会更好一些。下面呢盖章，这有一个業形印。是鸡，上面有一个字是吉，吉利的吉。这盖好以后啊，这个呼应以后，整个有一个圆满和谐的一种感觉。画到这儿以后呢，基本上完成了。再看一看啊。从色彩上来说，还略有一些单调，啊，为什么呢？除了这个红调子的花儿和它的花蕾以外，其他小鸡和它的这个花儿的叶子啊都是墨的，还有点不够。不够怎么办？我们给它弥补一下，调花青，这里面有点黄，藤黄，加水啊。水搭，颜色要淡。我把这茎走一下，这一步要在那个墨的底子干了以后再做。这个笔触应该比刚才那个墨的笔触要大一些。随时加水啊，宁肯它淡，不要让它太重了，不要让它破坏墨色的变化。现在你看呢，好像墨色没有多大变化，一会儿干了以后就看出来了，还是有变化的。哎，花心部分要控好了啊，完了以后啊。在某些部分，好，所以刚才染的时候呢，不要非常老老实实的按照它去染，完了以后再加水以后染些虚的淡的，啊，这样显得就更丰富了。好，下面我再加点水，这个地下也需要点一点，和上面也形成呼应。另外呢，也让它润一润。这个点的前提，那就是说这个小鸡的爪子。这个部分一定要干喽，如果让它阴了就不好了。您看这个草地染的时候呢，是首先颜色要淡，水分要大；第二呢，就是它要连贯，就好像云彩一样，这儿一片一片一片啊。有的同学画的呢，就是没有连上，是吧？这样显得呢太分散了，里面的空白，
太多了，它就容易感觉到是一种教的感觉，啊，它影响整体。现在看起来虚虚的，在做一个衬托啊。这幅画的气势是这样的，花儿从这儿进来，然后在这儿开放，然后气整个下来，下来以后呢，又靠这个喜珠再往下坠。这个喜珠注意啊，别画在正中间。如果画正中间，这个左右这个空白呀一边大就不好了，所以要有意识的躲开中间啊，画到这儿，然后所有的小鸡都朝着这一个点过来，它非常新奇，这是一个很好的装点。这是我们学习花鸟画，在方法里面应该注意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问题。今天的课呢，我们就讲到这儿，同学们再见。